今天是我从北京搬到新疆小村里定居的第670天，终于也是吃上野菜鲜肉大包子了。北疆的春天一直姗姗来迟，别的地方开始入夏了，我们村的春色帷幕才骤然拉开。鉴于我一直惦记4个家门前这个老榆树的榆钱，村里人都很费解，因为他们都懒得吃。其实不光是榆钱，这漫山遍野的野菜，他们也都不屑一顾。我依稀记得之前北京超市很多春菜都是按克卖的，在这里大多用来喂羊，在我眼里简直是暴殄天物啊！于是邻居们今天打算带我上山见见世面。今天吃榆钱窝窝头，邻居们瞧不上的榆钱，没见过世面的我哭哭往嘴里炫。榆钱出锅，哇哦，这颜色真好看。再调一个灵魂蘸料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炫完榆钱窝窝头，上山去喽。这个要怎么吃啊？就要这个弄的最重的，这个好。这个蒜苗子，这个是蒜苗子，这种蒜苗子。你看这个蒜苗子是这种形状的，三棱子的。三个棱子的，三个棱子的。这个清朝那就是圈圈子，这是三棱子。这蒜苗子梗，大概长得就和那个大蒜的梗一样，就只不过是不粉斑斑的。看这是黄连、野芹菜、野蒜苗、曲菜，我感觉放眼望去全是今晚的包子馅儿啊！你拿着2块块修。我还有2个大袋子呢，垃圾袋那么大。我带着篮子，属实有点浅薄了，还好带了2个大垃圾袋。你看那个海鱼，它可做到麻子抹上了。感觉不辣。哦，腿上已经吃出来啊！我感觉我腿里好多。他的肯定钻到顶头了。他没做到人家还做到麻子抹上。你别动啊！我一会儿过来，我在这种菜上。你说麻是哪？看人家那个口水夸张。在他们儿时玩耍的地方，这一阵春耕的忙碌和疲惫似乎在此刻短暂的烟消云散了。看看这满满的收获，野芹菜吗？也吃不完，这么多呢。要开始整包子了。红姐揉面，我用野菜备了点馅儿。作为一个不太精通面食的南方人，我也跟着红姐、妍姐、嫂子学着包包子。咱们家拉锅吃啊，咱们家拉锅的，哎好呢，哎这个好，看这个好，我不捣乱了。看这个不是越好了吗？越好了，这小包好。在一声声对对对的夸夸声中，逐渐迷失了自我。这2个，这3个，我觉得这个好。包子放进蒸笼，上锅蒸，柴火在炉灶里边噼里啪啦的响着，天也渐渐的暗了下来。晚上10点，新疆的夜晚才算真正的到来，热气腾腾的野菜包子也出锅了。哦，这是些青菜的。这野菜摘的太多啊，还顺便整了一些凉菜。那个是野芹菜。哦，橘子，这个是黄连。欢声笑语，闲话家常，拔草的话题果不其然又提到了台面。哎呀，我说我们这个人把你顾上，给我们当大嫂，给我们天天做着吃。我这样，你给我拔草行不行？拔草。哎呀，拔草臭臭的。你给他把草拔，你给他拔草。如果今天想吃啥呢？那就给你煮就行了。明天我给拿出来这个拿手菜。我不要。今天多吃2个大包子，毕竟明天又要早起到地里拔草去了。大家晚安啦。
重生之我在新疆盖房第511天。村里一场雪接着一场雪，冬天是彻底来了。我把小木屋的核心取暖设备地暖终于也打开了。昨天按照邻居教的，把家里的窗户都封上了塑料布。村里没通天然气，所以我用的是液化气罐。窗户封完，又装了一个煤气检测器，以防万一。今天一睁眼，外面又下上了。屋里温度现在大概能维持在25度左右吧，没有装混防热，但也够用了。天寒地冻，今天早起来一碗热乎乎的馄饨吧。这个是我们的小木屋包工头小林给的头茬紫菜，现在我在新疆也能吃到头茬的紫菜了。他说是他们家自己海域里边种的。有海吗？这是可以说的吗？海王吗？吃饱喝足，今天准备腌个辣白菜，为冬天的辣白菜豆腐汤做准备。先去凡哥家拿一颗白菜。好，这个做辣白菜挺好。光是新心思了。村民们基本都有地窖用来存菜。这咋下去？顺便又拿了点苹果，这是自己家种的。好了，这个就是这个。好，这破。先把白菜用盐腌上。天黑了，雪还没停。今天把4件套也全部换成冬天的，8斤的厚棉被也拿出来了。这个棉被是我去年自己在新疆棉田里摘的棉花做的。好了，大家晚安了。重生之我在新疆盖房，而且我现在时间充足，养生也颇有心得，气色都不同以往。先煮一锅苹果阿胶红枣水，苹果是邻居自己种的，秋冬这是吃阿胶补血的好时候。阿胶我用的是大家都熟悉的东阿阿胶速溶粉，再放一把红枣。早饭依旧是面包配酥油。上次有人在评论区说牛奶提取的正宗酥油现在要1斤100多了，我这酥油自由的日子也是好起来了。像我以前经常熬夜，气色就很差，姨妈来的也不是很规律，后来就开始吃阿胶，因为不爱喝白水嘛，所以我平常会经常煮点苹果阿胶水，尤其是姨妈前后喝，气色足了，整个人都红润起来了。现在姨妈也规律很多，我可太会养自己了。吃完早饭有正事儿，村里波哥家宰猪，我们村不大，就几十户，谁家宰牛、宰羊、宰猪，全村都会去帮忙，然后一起吃一顿。初雪降临之后，每家每户就开始张罗着冬宰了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过这种正宗的 organic 牛羊猪肉啊？不喂任何饲料啊，口感极其鲜美，熬一锅肉2里地都能闻见香喷喷的味道。这种抢手货，网上和城里可是买不到的，30元1公斤，宰完很快就会被熟人刮成纹理。作为村里最年轻的，我这次勇于承担了记账的工作，不然待会儿吃肉的时候会有废柴的心虚。2个的。这次郭哥家2头猪一共206.8公斤，他给孩子们和亲戚自留了80公斤，其余全被熟人订走了，收入约4000元。我也为冬天囤了6.6公斤的排骨和五花。6.6是吧？大家开着东家长西家短的玩笑干着活，这样的蓝天和冬日暖阳，这种无比蓬勃的生活气息，再丧的躯壳也会被激活。忙活完该吃饭了，用盆装的猪肉炖洋芋和猪肉大白菜，手动拉条子。这个味道的含金量，我来新疆之后长的每一斤肉都不冤。扛着我今天的收获回去了。凡哥又打电话叫吃饭。冬夜的小村只剩下吃吃喝喝，闲话家常。虽然每次都是那么几个人，时间在热热闹闹的只言片语和炉膛的炭火中缓慢且温暖的流逝。回来时，我家的小院也格外的寂静。冬天的夜空会比夏天更加的清透，抬头就是耀眼的满天繁星。在新疆度过的第2个冬天，也是逐渐融入村里生活的平凡一天。大家晚安了。重生之我在新疆盖木屋第520天，同志们看看这白的耀眼的小村庄。我小木屋这个阁楼还没做厚保温层呢，但是在新疆如果有太阳，冬天白日里就真的不冷，至少不匹配这个温度。今天有朋友来家里吃火锅，得把家里稍微打扫一下。咱就是说啊，表面上看上去的岁月静好，都需要大量的临时抱佛脚。看什么看？的确不建议做这个开放式的书柜啊，尤其是在干燥的新疆。我每次打扫这2面大书墙，都深深的怀疑自己在没苦硬吃。
再来洗一下昨晚的碗。家里终于收拾完了，来泡一壶茶，看这个野生茶，真的是野生茶，我妈自己做的茶。现在我要出去买今天火锅的食材了。县城虽小，基本的物资都能买得到。今天的主食涮羊肉呢，我来新疆之后啊，对羊肉的认知和挑剔程度已然达到了新的境界。尤其我还住在木垒，现在吃新鲜羊肉啊是基本标准。优一点的选择是吃没有结过婚的羊娃子。你们就是不卖那种冻的羊肉？不卖，冻肉本地人不吃，本地人吃比较挑剔。而且这个还是接羊，更好的还有绝育过的小公羊，又叫接羊。再上品的还有冰茶居里啊，这是每年冬季封山之后，在天山山脉经过严寒的洗礼，在悬崖冰茶里翻草吃的山羊。今晚呢就是接羊和冰茶居里，肉是邻居红姐给切的片儿，听说我们招待客人，她还贴心的给摆了一下盘儿。好了，今晚的食材准备的差不多了。朋友来了还给带了花。我们从盖木屋聊到了人生选择，又聊到了邻居家常，就着火锅翻滚的热气，不知不觉天南海北的聊到了夜深。残局就交给洗碗机了，我去睡觉了。睡之前可不能忘了往快灭的壁炉里边扔一个红薯，明天早上就可以吃了。红薯帮你吃。大家晚安了。重生之我在新疆盖房第526天，迎来了我在本村的头一件大事儿——邻居凡哥女儿出嫁。这是一场为期跨度数天的盛事，也是我作为本村一份子参与的第一个集体活动。我们村不大，就几十户，大家没有什么距离感。搬到村里之后呢，我这种在村里人眼里种地派不上用场，放羊不知道搞什么名堂的新人，也会经常被邀请去各家蹭饭。而家里有结婚这种喜事儿，更是村里罕见的大事儿。周边几家多多少少都分到了任务，社牛且颇有一些组织力的大贵担任婚礼的组织者，红姐和张婶等村里的女人们负责配菜。而我担任送亲的司机，负责把凡哥老两口和女儿送到500公里以外的新郎家。婚宴的前几天，我们这些有任务在身的小组成员，其实已经以讨论宴席为由，在凡哥家吃喝好几次了。我们作为司机，也跟着凡哥去县里做了瓜子糖茶的采购。先拿了3球。哦，干啥用？凡哥老伴儿还去做了个头发。婚宴第一天和第二天主要是场景搭建和准备工作。一大早热火朝天，凡哥的后院搭了一个吃席的帐篷，前院搭起了一个毡房。重点是这2天婚宴小组成员都可以去凡哥家吃大锅饭，而我吃到了有生以来最美味的臊子面。后遗症就是婚宴结束之后，我早上一睁眼就想舔着脸去凡哥家问问还有没有臊子面吃。第3天是正式的婚宴，这一天凡哥认识的人几乎都赶到了我们这个小村子。村里吃席非常热闹，每一户从老到幼全家出动，感觉族谱上能出门的都会来沾沾这个喜气，连我家门口都停满了车。兄弟们，别这个进去坐着了啊！你今天是大总管吗？说你大总管。这一天我见的人比我这1年在村里见到的人都多。吃席也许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大家可以借着这个机会寒暄叙旧。凡哥只有2个女儿，这次结婚的是大女儿，小女儿还在上大学。他女儿管我叫姐，我管他们爹叫哥。总之在村里边各叫各的。我也有幸见到了凡哥的3弟、4弟、5弟、6弟和7妹。这个是请来做席的大厨。哎呦！
婚宴结束之后，终于轮到我发挥了，我要作为娘家人去送亲。这边的风俗是娘家会准备一个小皮箱，里边有日用品，还有一些压箱底的钱。1万块。这里边是啥？这是那个外边是包哈这个。赶紧合上。赶紧合上。凡哥的女婿在500公里以外的乌苏，没错，就是绝命大乌苏原产地那个乌苏。大概5个小时抵达乌苏。第二天一早有接亲的仪式，这个我感觉是不是全中国高度一致啊？都有藏婚鞋让新郎给红包找鞋的环节。凡哥的小女儿给姐姐，也就是新娘子拿了盆洗了脸。相比在村里，我感觉凡哥老两口好像有一种主场终于轮到另一边的松弛感，在场的每个人都欢天喜地。妈，我们走了啊！好，走吧。但在新娘被接走之后，他又似乎带走了所有的热闹和喜庆。这边的婚宴在下午2点开始，作为娘家人，我也是光荣的坐上了主桌。凡哥是一个特别不愿意麻烦别人的人，所以婚宴结束之后，我们就启程返村了。和女儿女婿道别时，我记录到了这一幕：凡哥哭了。我当时是有些许震撼的。我的邻居凡哥是个特别不善言辞的 I 人，在我看来，他似乎没有太大的情绪波动，最多就是朴实的嘿嘿一笑。我来村里的最初几个月，几乎没有和他说过话，但是这一年，小到搬重物，大到盖房，凡哥可以说是万能的。地种不好找凡哥，缺东西了找凡哥。这个是过。没有鸡蛋了找凡哥，他给我挑的还全都是3黄蛋。他会给我打电话说今天嫂子做抓饭了，来吃吧，今天炖了牛肉，来吃吧。先吃。先吃牛肉。不在家的时候，他会帮忙喂狗、打理草皮。下雨下雪的时候，会悄悄帮我把院子里的东西用塑料布遮上。前一阵我出门回家，发现家门口和院子的雪也被清过了。凡哥不会把咱院子里边这个路也清掉了吧？雪扫掉。我其实特别想回馈一些东西给老两口，但是凡哥总是拼命的摆手，自己人不提这些，不提这些。这一次能去送亲，我是欢天喜地，异常兴奋的。大家可能无法理解这种有点秋雅结婚，我搁那活蹦乱跳的心情，因为这是一个难得的我可以回馈他们的机会。前一阵有人在评论区问我是怎么快速融入村里人生活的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农村生活过？一家吆喝四方支援是我理解这里的生活本色。这里的人们都是平凡又朴实的，在这里生活即是村里的一份子，无论背景。所以答案是不需要刻意的融入，这只是我们在这里生活的日常。老话说远亲不如近邻，我这个异乡人搬来村里居住1年，才深刻感受到了这句话最淳朴的含义。走来，尝尝吧。尝尝吧。我来了。来了。我好多人，凡哥怎么又来了？你怎么来的？看你果然不辣，你们好来了，你们有好吃的没有问题是？这说全是油，你没呀可吃上的。重生之我在新疆盖房第530天。我算是知道，冬天在新疆啊，这个肥是减不了1点了。年前呢，村里几乎家家都在冬宰，牛宰完还有猪。对我来说啊，这意味着天天都有饭局，那比上班都忙。今天一起来，赶紧来一个煎饼果子。我还用馄饨皮炸了点果子，嘎嘣脆。
吃完饭再保养一下自己的肥手。这一年木工干的有点多了，冬天干的少了点，抓紧时间养一养，顺便学习一会儿。最近在学習粵語啊，誰能想到曾經在香港生活8年，粵語居然是來新疆之後才開始學習的。我花咗好多時間先搞清楚佢係邊度嚟。小王子問咗我好多嘢，但至於我問佢嘅，佢好似一啲都聽唔到咁。到点儿该和凡哥去镇里赶集了 ，Go Go Go！ 在城市生活这些年，觉得年味儿越来越淡。过年前人头攒动的热闹集市，好像停留在我的儿时记忆里。现在搬到村里，又找到过年应有的那种烟火气仪式感。红的是萝卜，白的是洋芋，绿的是野菜。不一定要买点啥，但来逛逛就会觉得快过年了。集市逛完，要去村里宰猪的家里吃拉条子。像我这种帮不上忙的，大家通常饭好了之后才叫我。话说我真的每一次都想控制一下体重，但是你们可能无法想象啊，这个新鲜的肉配上鲜甜的洋芋，这汤汁啊浇在手工拉条子上是有多美味。吃完还有热乎的猪血馍馍，这么大。这个特别稀有啊，堪比过年，一般是宰猪的时候才有机会吃到。上次有人问这个好吃不？这么说吧，是热乎乎刚出锅的猪血馍馍，有猪肉大包子的味道。再去宰牛的严哥家提溜一些新鲜的牛肉。村里这个肉真的是含泪亲人价了，40块钱1公斤，得提前预定。这个腿没人拿，都不能拿掉，都拿着我吃饭的嘛。今晚吃烤肉。我上次腌的辣白菜终于可以出山了，我怕亚硝酸盐太高，特意忍了20天。我还叫了凡哥和几个朋友来见证奇迹的时刻。为了快大家，我决定先自己尝一尝。我先定一下。好好吃呢，真的，没骗你们。你再吃一口。啥意思嘛？你再吃一口。咋了？我也不敢吃不成？你再吃一口，你再吃一口我就信了。我不吃这么大。啥意思嘛？你就吃这么大，你就给我吃这么大。吃。比麦的好吃。好吃哎。但有一味佐料，我不知道是什么放多。没有哪料，没有哪个放多，没有哪个料放多。那在这些，比这个用的多一点呢。就拿大桶面。这是素质吗？媳妇儿，你那个啥？你们俩多少有点幼稚了。媳妇儿，你等会儿啊，等会儿，不要着急啊。来，等一下啊。咬着少年。因为辣白菜太成功，今天这顿烤肉一不小心吃到了大半夜，我这忙得上蹿下跳的一天。明早起来还要继续腌辣白菜呢，大家晚安了。减肥这事儿，开春再议吧。重生之我在新疆盖房第538天，今天在院子里干了个小工程。朋友们，秋裤穿上了吗？感觉我这里的冬景又上了一个台阶，气温也稳定在零下15度左右了。早起先做一个南瓜栗子汤。
很多人好奇我为啥冬天还住在这儿，这不纯纯没苦硬吃吗？作为一个南方人，我真觉得没有雪的冬天是不完整的。尤其是早起拉开窗帘，发现外面全是雪，就特别的惊喜。不管是脚踩在雪上的咯吱咯吱声，还是大雪天能围在火炉旁边，听着炉膛里边的柴火噼里啪啦，都是我一直钟爱的生活状态。我们村的冬天除了吃喝，就只剩一些单纯美好的冰雪小项目了。你这样显得我画的有点低能。今天还要把之前铲的雪搞下来了，但是我要怎么把这个头搞到雪人的身子上？我叫凡哥去吧。凡哥，啊，我做了一个雪人的头，搞不上去。哦。嗯，你把鼻子吃了？你过来呢，我就出去这么一下，你往哪儿跑啊你？我过来，我吐出来，吐出来，把鼻子给我吐出来。嗯，玩我呢？别给我挠的。对不起啊，大哥，给你整圈疤。算了，尽力了。不知道明早起来鼻子还在不在。回来吃个下午茶，把壁炉点上，暖一暖。无所事事的一天又结束了，大家晚安啦。